白话佛法，是卢台长用生活的语言来讲解高深的佛法，既从人生的哲理上来解释，又用日常生活中浅显的例子，在白话佛法中领会深奥的高层次的佛学理论，开启我们芸芸众生的佛性，修改我们的命运。请收看卢台长的白话佛法。修修呢，就是要修正自己的心性，一个是心，一个是本性。很多人不知道心和本性有什么区别，师父告诉你们，修正自己的心，用现代话讲，就是你的良心有没有。本性是什么呢？佛性。一个人跟人家啊说，哎呦，我对你好一点啊，我要对得起你啊，那是你的心。你看见这个人就可怜，看见别人就想帮助人家，那是你的本性。修心实际上要修心，还有一个性，那么还有一个行为。那行为很重要，你的行为就代表了你的修养。因为很多人行为不正，心一定不正，他的本性一定看不到。啊，我们举个很简单的例子，在公共交通里面那样争座位的人，你说他的心和他的本性行不行？都不行。他的行为表现出他没有修养，他没有佛性，也没有一种做人的良心。所以学佛的人首先心不能贪，不贪于外尘之间，就是说人的心啊，不要去贪外面的东西。你自己有的东西你可以拥有，你再要增加了就叫贪了。我够了，那么就够了，如果我还要，那么就是贪外尘之间。所以要学会安止自己啊，要安纳你自己的心。止就是制止自己一些不好的贪欲欲望，学会守戒。守戒很重要。你说我们做人最起码的守戒是什么？看见红灯要停吧，这也叫守戒吧。你看见别人再好的东西你不能拿吧，不是你的呀，这叫守戒吧。所以人生守戒安止，就是穿梭在空有之间。空实际上就是没有的，有似有似无，似无就是空，无就是空，有是暂时的拥有。所以空有之间，今天拿到这样东西的，过一段时间没有了，今天拥有了，明天没有了。我们拥有了青春，但是到了晚年了，我们就没有青春了。我们每一天拥有了很多正能量，那么我们的负能量就没有了。实际上都是穿梭在空有之间。你今天脑子里都是想到帮助别人，你就不会再去害别人了。别人看见你就喜欢了。所以人的身体和心灵实际上都有不同层次的问题。有的人身体很好，是不是层次比较高啊？体育运动员他的身体好吗？有的身体好能开飞机，他在天上转来转去头不会晕。所以这就是身体的素质。还有一个啊，不同层次呢，就是心灵。有的人心灵比较健康，不跟人家争，不跟人家闹，不跟人家吵，这就是叫层次。笑一笑不理他啊，那你就叫有层次了。人家都在争这个事情，你不争是不是有层次啊？所以身体和心灵都有层次的问题，这个层次来自于你心灵对事物的理解，心里要平衡。你如果理解了，你可能层次就高了；你对这个事物不理解，你可能层次就低了。我们举一个简单例子，妈妈对你这么好，你要是没有层次的话，觉得应该的，你谁叫你把我生出来的，这是层次低了吧，这个孩子。
如果一个孩子层次高呢，哎呀，妈妈把我生出来不容易，一直把我抚养大啊，还给了我这么多这么多，所以我要好好的照顾妈妈，要孝顺妈妈，是不是层次就不一样啊？那么这个层次来自于哪里呢？理解呀。所以一个人理解的深和浅，他产生的智慧就不一样。如果这个人对事物理解的深，他的智慧就多；如果理解的浅，他智慧就浅。所以很多人真的很傻呀，就是不知道这个世界到底在干什么，为名为利也傻得不得了。所以要不断的调整人间产生不平衡的思维。你要产生不平衡的思维，觉得他拿了多了，我得了少了，这些都是不平衡的思维。凭什么他有啊？凭什么我没有啊？你这些不平衡的思维在你心中，如果你不把它控制好，不把它调整好，那你这个人就会伤害别人，然后呢，使自己的层次跌到最低。所以用智慧来转化各种人间的烦恼。我们说，身体是健康的觉醒，心灵是健康的悟性。一个人身体养得好，说我不要生病啊，我不能吃这个，吃了这个我会身体不好，吃了那个我会怎么样，我可以说不要吃油炸的等等，只是你身体上的健康的觉醒。而你真正心灵的觉醒，那是悟性。所以心是人格的觉醒。你说一个有人格的人，他很懂得应该怎么样觉醒自己。所以意念是因果的觉醒。你一个意念出来了，你接下来一定有果报的。我今天要对别人好了，意念出来了，你接下来就有果了。如果一个好的意念，是不是你对因果有认识，你才会不去造这个因呢？你是不是因果的觉醒？孩子跟爸爸妈妈闹，或者爸爸妈妈跟孩子闹，你知道这个闹下去的果是什么吗？那你知道了，你就不会去闹了，是不是？你对因果的觉醒。如果你今天还继续闹下去，那么最后的结果可能就是大家拜拜。所以师父跟你们讲，要懂得这些觉醒都是在于你心的，一个人的心的觉醒是最重要的。你心里不明白，你永远不会觉醒的。一个人心的力量非常重要，所以我们经常佛法界讲心力。当你有决心的时候，你的心就会有力量。我相信菩萨，我相信菩萨一定会关心我的。你这个人有心力了，你身上很多的细胞源都会转换。所以心的力量在于帮助我们提升再觉醒的平衡心。因为你心中有力量，可以帮助和提升你再觉醒。我们小时候就听到再教育，你已经受过教育，你是不是进行再教育？你们小时候都受过很多的文化教育，师父现在跟你们讲，是不是你们接受再教育？再觉醒是我明白了，我还要继续明白，我还要更明白，那么这个就档次高了。什么叫博士啊？博士就是读了大学之后，我要继续研究我学的东西。博士研究不了，我要变成教授，我继续要研究这方面的东西，就再教育。所以你进行再觉醒，进行再教育，再觉醒的平衡心。有的时候当时人家跟你说，你要听好了啊，不要这么做啊，不可以的。哦，好好好，我知道知道，大概意思总是不要去做这件事情吧。其实你还不够完全平衡心，过一会儿又想不通了。人为什么有经常想不通啊？就算人家跟你说了半天了，说啊、哦、算了算了，我不搞了不搞了，过一段时间他又搞了。所以你去再教育，再教育就再平衡，让你更懂得为什么要这样，那么你再觉醒的平衡心就有了。这个时候你心中会产生两种力量，一个是慈悲力，还有一个智慧力。当你想通想明白了，你是不是会去原谅别人呢？是不是不去跟别人去争斗了？你是不是拥有智慧了？所以平衡能产生佛教界经常讲的一句
话叫悲智双运。如果你对世界上的事物都能以平衡的心去观察，你就会产生悲智双运。因为一个是可怜别人，悲悯众生，一个拥有智慧来解决这些问题。所以悲智双运的力量是产生于平衡心，实际上就是佛法界经常讲的叫平等心。